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是 Dan. 9月19号 ，Astro 所属公司在广告表示 ，Astro 队长秦杰因为健康异常去做了 PCR 检测，得出结果为阴性。但是在两天后还是感到不舒服，再度接受了检测，结果为阳性，确诊了新冠肺炎。而与秦杰动线重叠的成员文斌、云灿呢，都已经接受了 PCR 检测，正在等待结果当中。目前取消了所有行程，准备自家隔离。 然后 Dreamcatcher 的所属公司也对外声明表示，旗下艺人 Dreamcatcher 卡恩昨天健康感到异常，接受了 PCR 检测，出现阳性，确诊了新冠肺炎。其他成员们及工作人员们都接受了检测，目前正在等待结果。公司已取消所有行程，成员们将会进入自主隔离。希望大家都能早日康复。 下一个消息是，之前要求一年级学生们洗自己的内裤后拍照而被罢免的小学老师，因为他觉得教育厅的处分太严重，向法院提出了处分不当诉讼。但是法院却表示 ，A 某的言行充分能让第三者感到屈辱感，在自己的 blog 上传下流低俗的话，没有经过学生们的同意就上传了影片，并且使用刺激性的标题毁损了教室的形象，驳回了他的申请。 太爽了，这种家伙就要斩草除根，让他永远都不能当老师。他如果做了补习班还是家教老师的话，还会继续做那种事情的。要公开长相，让他连家教都不能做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让人心酸的舒华直播片段。姚嘉爱的舒华在直播中模仿成员们舞蹈的时候，无意识中说出苏后，露出了不知所措的表情，马上改口说错原了你的片段，让很多粉丝们都心疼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被删掉的这个片段。 突然停下来看脸色的部分让我很心疼。站在舒华的立场，在一起了好几年，非常依靠的一个人，现在却要装什么事都没发生过的活动，心情真的会很复杂。曾经是跟家人一样的关系，现在却连提都不能提啊！心真的要流泪了。如果在这里说出名字的话，又会被有心人士抹黑攻击了吧？好心疼。来韩国第一次交的朋友，韩文说的不好的时候也会听到最后的唯一的一个朋友，像亲姐姐一样的朋友。在之前，苏金宣布退团的影片底下，我看到还是有很多人留言说，苏金是承认霸凌了，所以才会退团。 但是我想要再明确的说一下，在Cube发表苏金退团的第二天，Cube有对媒体说过，有关苏金的事件，目前警方正在调查中。苏金仍然苦诉自己的委屈，但是担心因为霸凌争议给整个团体造成的困扰，所以苏金自己决定了退团。虽然还不知道真相是怎么样，但是现在公司也好，苏金本人也好，没有说过是因为承认霸凌而退团的，反而是相反。而且之前还有过曾经的争议，所以在调查机关的结果出来之前，希望我们大家都能保持中立。对于舒华的直播片段，大家觉得 怎么样呢？好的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喵，阿啾，喵，阿啾，阿啾，阿啾。